Let's play a game。 现在弹幕里的女生，设想一下自己现在是一名名校上学的理工科指南，每天往返于教室和宿舍，写了一页毕业论文的你，第二天下午才醒来，打开手机骚扰电话一个接一个，你以为是谁的恶作剧，等连珠 pause 的提示音结束后，你点开都是999加提示的微博、微信、邮箱以及短信等各类 APP， 你的微博炸了，微信炸了，邮箱炸了，短信炸了，里面全都是诅咒你去死、诅咒你全家，各种脏话像洪水一样袭来，你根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是一股巨大的恐惧感侵袭着你从头到脚的每一个细胞，你知道一定是发生了什么大事，你啪的一下锁了手机，躺在床上闭着眼睛努力回忆这几天有没有做什么出格的事情，可是你怎么都想不起来。这时手机弹出一条微博消息，你的名字和强奸两个字放在一起，你浑身冒冷汗，不敢相信这是真的，疯狂的消息列表让你窒息，点开微博习惯性的打开热搜，你发现排在第一位的就是出身名校的你涉嫌强奸和威胁大学同学，各大营销号和新闻媒体争相报道此事，而几张朋友圈的截图就是这次事件的主要素材，这些截图恰好出自你的这位女同学，上面有你和她的聊天记录，都是一些你完全说不出口恐怖又难听的话，有一些裸露下体的私密照也完全不是你的尺寸和样子，以及这位女同学对你大篇幅的控诉，她把你们日常相处的细节都描绘成你胁迫她的证据，你的呼吸又粗又重，昨夜的饭甚至想呕吐出来，手脚发麻，没有任何知觉，颤抖着点开了评论区，强奸犯、死妈玩意儿、畜生、恶魔等词语已经刺激不到你了，因为你赫然发现自己的名字、身份证号、手机号、年级、学院、专业，甚至宿舍、单元、楼层都被扒得一览无余。下一条更惊悚的来了，你父母的照片、姓名、电话、工作单位、手机号、家庭住址，甚至已经有人爆出了在你家门口拍摄的照片。你翻出微信，打开妈妈的聊天框，发现有上百条语音和无数胡言乱语的文字，都在不可置信的哭泣着，表达着同一个意思：儿子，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你的老师、同学、朋友，甚至十多年没聊天的小学同学，用各种你未曾想过的话来问候你。他们都无一例外地站在了你的对立面，他们在道德的金字塔上俯视你，他们在正义的法庭上审判你。好，游戏正式开始。这种情况下，你要怎么证明自己的无辜？你要怎么让大家相信你？你什么都没做。Let's think。现在弹幕里的男生，设想一下自己是每天往返于公司和家的23岁上班族小姐姐，一米6的个子，90几斤的身体，平常连拧瓶盖都需要花费比较多的力气。你一直非常的听话，对领导的各种要求都不会拒绝，胆怯让你在职场吃了不少亏。有一天深夜，同事们都走了，领导就留下你一个人，让你在他办公室开个小会。你们坐在对面的沙发上，说着说着，他拍拍沙发，示意你坐到他旁边来。他的眼神充满了血色，喉结一上一下的动着，你甚至都听不清他在说什么，但你仿佛能听到他的内心在高喊。他要生吞活剥了你。当你从紧张的情绪里反应过来的时候，他的手已经在你身体上下游移了。你本能的抵抗着，在他眼里甚至是欲拒还迎。他一边把手伸向你最后的底线，一边在你耳边用带着口水味的嗓音许诺你会给你很大的帮助，让你平步青云。你不会拒绝的性格，直到最后一刻都在捏着你的喉咙，你甚至都叫不出声音来。你能闻到他身上散发出来的野兽味道，他狠狠地撕扯着你的头发和衣服，进入你的身体，侮辱你的灵魂。你的视线已经被泪水模糊，你知道反抗意味着丢掉这份好不容易得来的工作，你觉得自己没有能力也没有胆量去曝光他，去反抗他，你认命了。你在他的办公室被强奸了，后来甚至他还去过你的家里强奸你，在车里强奸你，甚至每天都要来强奸你。你告诉了你的大领导，但是大领导说这是私事，不归自己管。你不得已才告诉了警察，直到这件事被媒体曝光，你以为等来的是公正的审判和舆论谴责，但你怎么也想不到，新闻评论区获得了10万多个赞的热评第一是这样的一句话：这是价格谈崩了吧？后面还有几千条对你道德审判的评论，6次都不报警，不会是半推半就吧？被强奸都比不上一份工作，这个女生的价值观无语了，不会是又一个罗冠军案吧？这一个看似无声的句子，却无异于一把刀子。扎在了你本就受伤的心里。 OK， 我们正式开始。男生们，在这种情况下，你要怎么向大众证明你确实是被强奸了？你要怎么证明自己不是自愿的？你要怎么洗清自己的污名？ Let's think。各位，想到答案了吗？弹幕里说出自己的答案，我来说说我自己的答案吧。4个字：毫无办法。
你放弃吧，别想了，你们只能祈祷这种事情不会发生在自己的身上。那么我来采访一下各位，你们在微博上看到此类新闻的第一时间发表我自己愤慨言论的请扣一，后来发现事情反转后又被打脸的请扣打脸。我也曾经无数次被打脸过，当看到真相时只能感叹自己的愚蠢。光2020年微博爆出来的经典案例就有许多，罗冠军案件、鲍玉明事件、清华学姐事件、狗精事件，故事的主角们通通都经历了社会性死亡，且这些事情都有多次180度大反转，到最后吃瓜群众根本分不清谁是受害者谁是加害者。视频开始我让你们带入了两个案例，参考的就是罗冠军案以及某公司女员工自曝被领导强奸6次的案件。这些真实的案例都在证明上个世纪的这本书《乌合之众》里面说过了一个道理，大众普遍没有辨别能力，无法判断事情的真伪，许多经不起推敲的观点都能轻而易举地得到普遍的赞同。群体不需要承担任何的责任，因为群体就是责任，群体就是道德，群体就是法律。在此类事件中我没有站任何立场，也从没有发表过自己的任何见解，因为我知道我说过的每一句话都可能会成为扎进真正受害者心头的那把尖刀，或者可能让我成为被利用的舆论工具，这两者都不是我想看到的结果。丹麦的一部电影《狩猎》就讲了这样的一个故事，4-5岁的早熟小女孩喜欢她的老师，但老师拒绝了小女孩的爱意，小女孩为了报复说这位老师的下体硬得像木棍一样。事情传开，男老师被立案调查，被镇子所有人孤立，被打被侮辱，狗被杀被枪击，所有好朋友都离他而去，因为谁也不会相信一个小女孩会撒谎。后来这个小女孩很快就承认自己确实撒谎了，但大人们觉得她只是被吓坏了，因为大人只相信自己愿意相信的，他们的正义感才能得到发泄。所以你能怎么办？你有办法开脱这莫须有的罪名吗？你觉得这件事真正的凶手是谁呢？ Let's think。 是小女孩吗？是孤立受害者的那些大人吗？是他们不经思考的言论吗？不，都不是。真正的凶手是群众的正义感，群众的正义才是吞噬一切的凶手。印度电影《刑法典》第357条讲了这样一个故事啊，演艺公司的服装女助理到男导演家送服装被男导演强奸，法院判处男导演10年有期徒刑，后来才知道他们是婚外恋关系。女助理因为嫉妒和愤怒，所以诬告了导演，强奸犯变成了受害者，受害者变成了加害者。大家来告诉我，什么叫做正义？如果翻案，女助理被判污蔑罪，这样算正义吗？弹幕里告诉我，这样算吗？如果我还告诉你男导演是利用职权诱惑和女助理开始了婚外恋，你现在觉得谁是正义的一方？电影里律师的一句话击中了我，他说每一个虚假的强奸指控都是一颗钉子钉在真正强奸受害者的棺材上。然而那颗钉子仅仅是虚假的强奸指控吗？不，群众的正义才是钉在受害者棺材上的那颗钉子。在微博法庭、知乎法庭、 B 站法庭、朋友圈法庭里，大众舆论的审判官们可以随意的让一个人社会性死亡，但他们毫不为真实性负一丝丝责任，甚至在狂热过后的10分钟内就忘了自己刚才在键盘下杀了一个活生生的人。这就是群体的特质，愚昧、丑陋、原始、残忍。真相永远属于少部分人，群众只要一个发泄口来宣泄他们正义的情绪就好了。当你的左口袋装了多少所谓的正义，你的右口袋就装了多少底层的愚蠢。真正的强奸受害者们在一次又一次的舆论反转中被质疑、被恐吓、被侮辱，这就是群众正义所带来的结果。而当正义最被需要的时候，一句获得了10万个赞的评论，是因为价格没谈拢吧，又会让更多本打算勇敢站出来曝光恶行的女孩子们恐惧的退缩。而那些恬不知耻、公报私仇的恶女们，一次又一次的站出来，拿媒体当枪、拿舆论当子弹来宣判无辜的人死刑。微博上群情激愤的人们，一边吃着外卖，一边高喊着杀死那个强奸犯。然而，价格没谈拢和杀死强奸犯这两种话，往往都出自同一群人。这群人的正义感才是真正的凶手。这群人是不需要真相的，因为他们根本就不喜欢真相。真相往往足够的肮脏不堪，超出认知。4-5岁的小女孩撒谎看到老师的下体，只为报自己的情仇，如此的超出认知，但一定就是不可能的吗？无知伴随着愚蠢和偏执，因为没人想承认自己的愚蠢，只想彰显自己的正义。真正的受害者们往往等不来一句道歉，许多人因此还自杀。这种现象只要人类存在一天就不会消失，这才是真正的悲剧。造物主把愚蠢两个字镌刻在人的基因里，需要通过极大的努力才能抵抗这种宿命，而根本也没有几个人愿意付出这种努力。各位，谁还记得那个35岁自杀的安医生？他在泳池被13岁的男孩摸屁股，他要求男孩道歉，男孩反而做鬼脸吐口水。安医生的老公过来给了一个男孩一耳光，被摄像头拍了下来。后来男孩的家长们冲进更衣室对安医生进行殴打。后来男孩的家长们还要求单位开除安医生。后来男孩的家长们还发布了掐头去尾的视频引导舆论。后来男孩的家长们还煽动媒体和群众曝光了安医生的私人信息。后来安医生吞下了500颗安眠药与世长辞，到现在也没等来一句道歉。弹幕里的各位告诉我，
谁是杀死安医生的凶手？谁？ Let's think。 是不讲道理的男孩家长吗？是群众的正义吗？是不经调查就发布新闻的媒体吗？真正的凶手是看到了就仅仅是旁观的我们，是冷漠的坐在屏幕前的每一个我们。不要以为这些事儿与你无关，与我无关。每一次公众情绪被利用，我们每个人的危险就多一分。当你以为被污蔑、被误解、被扒皮、被曝光离你很远的时候，想想我在视频开头举的那两个例子，舆论的利剑在我们每个人的头上摇晃的悬着。你不知道什么时候这把剑就会刺穿你的头顶，插入你的心脏，让你死亡。所以如果你不制止身边的人做出这样过激的行为，你就是杀死别人的帮凶之一，你也终将会成为杀死自己的帮凶。旁观是最大的罪恶。那么遇到这种情况要怎么办？ Let's think。 其实我已经很多次在视频里告诉了你们答案，答案就是 think。 请务必收起你的正义，让理性发光，让头脑思考，静观思。首先安静下来抚平你的情绪，不要轻易的成为正义集体的一份子，这样很容易被别有用心的人利用成为帮凶。然后观察事件的走向，如果你无法确保自己看到的就是真相，宁可什么也别说，也不要成为舆论的子弹，等待真相的来临和法律的审判。最后思考如何让自己更靠近真理，你应该号召周围的人怎么做，你应该如何让这个社会，让这个世界变得更好。只有当你把正义的情绪从口袋中丢掉的时候，愚蠢也会一同被丢弃。每次发表言论之前，你先告诉自己 Let's think。 因为只有当你变得理性，你身边的人变得理性，这个世界才不会变得更坏。世界在下沉，人们在狂欢，每一次类似罗冠军的案件挂在热搜上，被玩弄的是不加思考只看流量的媒体们，是不加思考就疯狂转发的一众明星们，是不加思考就群起而攻之的正义群众们。但是我不谴责那些拿舆论当武器的人，他们太知道什么是最有效的办法，太知道如何引导公众的情绪，他们很聪明。我要谴责的是一次又一次被舆论玩弄的我们。正因为不经思考，正因为愚蠢，所以我们每一次被玩弄都是活该。这些事件仍然在今后接连会发生，但我希望看到这里的你能跟我一起把这个下沉的世界捞回来一点点。罗冠军在自己的微博里这样说道，当然要为弱者发声，但是请一定鉴别好是不是真的弱者。只是一篇极度煽情的文字，无任何实质性证据就给一个人判死罪，如果换成是你家庭中的男性，你如何想？为弱者发声的目的是扩大影响力，帮助维权，而不是利用自己的影响力带节奏去杀掉他。调查是警察该做的事情，没有结果出来前，是否应该在中立的角度去理性正确的发声呢？是啊，下次还会帮助别人，我以后还是会转。是啊，反正藏身网络之中可以轻而易举地毁掉一个人而不用负责任。那么下一个网暴者是谁呢？是你，是我，是屏幕前的任何一个你。可以为弱者发声，但是事实真相出来后还是不认错、不反省、不道歉，是否有被当初善意的初衷呢？罗冠军等不来一句道歉，这是我们期待的世界吗？这不是我们期待的世界。我道歉，我向自己曾经的愚蠢道歉，向自己曾经的冷漠道歉，向每一个被网络正义审判过的冤假错案受害者道歉。正是因为每条不加思考的评论，让这个世界的颜色变得更暗淡。独自灿烂的意义不仅是让人在情感上变得独立，经济上变得独立，更应该让人在思想上变得独立。 Let's think 这句话希望每个屏幕前的你都能刻在心里。我们要独自灿烂，更要独立思考，更要力所能及的让思考之光照耀身边的每个人。只有这样，我这个博主才当得有意义。我一直觉得作为一个流量载体，不应该只是成为宣传客户产品的机器，博主们的社会责任感应该随着流量的增加而增加。当这么多人喜欢一个博主的时候，他应该让这份喜欢更有价值。如果我们的存在能让这个世界变得更温暖，我这个博主才做得有那么一点意义。希望能引导你们的一点点思考，收起无谓的正义，让理性之光在你的心里发芽。还是那句话， Let's think。 去读自灿烂。